租用直升机将女游客从富贵岛送回陆地急救。本报消息，临潼省富贵特区人委会6月15日下午确认，同奈市一个家庭以租用直升机将一名病情危重的亲属从富贵岛紧急转运至胡志明市接受治疗。直升机将患者从富贵岛送回陆地急救。据富贵特区居民医疗中心表示，该名女患者于6月13日前往富贵岛旅游，到6月14日下午，她因急性腹泻和血压骤降入院就医。医生们诊断其在心肌缺血基础上并发消化道源性脓毒血症，需使用血管活性药物升压，并接受抗生素治疗。然而，由于患者对部分抗生素存在过敏反应，且就地治疗面临诸多困难，因此家属已决定租用直升机将患者送回陆地，而不等待次日的客船转运。6月14日晚上11时左右，南方飞行服务公司的直升机降落在富贵岛，将患者送往胡志明市急救。本次飞行费用约为3亿5千万元。记者阮进报道。